烧水哦，若是随随啉了，唔通马上就啉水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关注林医生，讨生活更加健康。咱煮烧水哦，一般伊煮烧的原理啊，是通过一个药物哦，覆盖伫咱的咽喉部出来黏膜，从而哦，伊减少这个眼睛的一个刺激，达到哦一个煮烧的一个作用。咱哦啉了烧水以后，这个药物哦，伊就会覆盖伫咱咽喉这个黏膜的表面。这是最后，咱若是马上的啉水啊，就可能将这药物哦进行稀释，从而哦，伊就破坏掉这层黏膜的一个保护，就影响到这个药物的伊这个药效。其次哦，若是马上的啉水哦，伊也稀释到咱的胃酸，会去影响哦咱胃部对这药物的吸收。所以啊，咱一般无建议说烧水啉了就马上的啉水，安尼哦才有利于哦咱这个药效的发挥。但是当然哦，若是你这个药物哦比较浓、比较黏伫这个喉内哦，去刺激到伊哦，咱可以少量的、加摆的少啉淡薄，来缓解这局部这症状。但是毋一摆哦啉啊夜醉。最后哦，我要提醒大家，用烧水的时阵哦，若是说无控制，万一变啊更加严重哦，我建议哦，咱一定要去医院找正规医生去诊断甲治疗。